今天是难得的假日，想不想去哪里走走啊？真是个好主意，孩子们有想要去哪里呀？我想去好玩的地方，我想吃好吃的东西。那我们去蘑菇部落生态休闲农场玩吧。那是个什么样的地方呀？在蘑菇部落里，可以品尝到新鲜的菇饲料理，也可以看到菇蕈是怎么生长的，还有 DIY 活动可以参加哦，是一个放松休闲的好地方。听起来好有趣哦，我想去，我想去。既然决定了，那我们就走吧。Go！我们到喽，这里就是蘑菇部落生态休闲农场。我们先去买票吧。一进到蘑菇部落，就能看到以菇伞为概念的售票口，非常具有特色。已经买好票喽，来去参加导览解说吧。好期待哟！欢迎来到蘑菇部落生态休闲农场。沿着长廊走，首先可以看到我们的披萨屋，接着继续往前走，我们能看到 DIY 体验教室，总共可分为两种：咕咕彩绘与生产体验。可动手彩绘专属自己的咕咕宝宝，也可以体验栽培菇蕈的过程。做好的太空包还可以带回家哦。刚刚发现 DIY 教室旁有一片大草原耶，我们一起去放松一下活动筋骨吧。我要放风筝，我要玩大球，爸爸爸，陪我们玩。好，好，好，我们走吧。玩着玩着，到了日落将近。孩子们，今天好玩吗？好玩。近年来，人们的所得增加，造成了生活形态上的改变，但消费者对休闲活动需求也日益上升。而休闲农场就是许多家庭出游的好选择。加上近年来食安的问题日益严重，那消费者越来越注重如何吃得安心、吃得健康。而蘑菇部落也秉持着他们的经营理念，那消费者在蘑菇部落里也可以品尝到新鲜的菇蕈料理，也结合了相关菇蕈知识及开阔绿地。让消费者有个休息的空间，并达到寓教于乐的效果。再来是我们研究目的，我们主要是为了探讨行销策略满意度及服务品质之 IPA 分析，并提供具体的建议。再来是我们研究流程，本组先以文献探讨法及深度访谈法来做我们行销策略分析及 SWOT 矩阵分析，并用我们的问卷调查法做我们服务品质 IPA 分析，并提出最后的结论以及建议。总结上述的分析以及研究过程，说明结论与建议的部分。蘑菇部落秉持着自然、养生、乐活、健康这四大经营理念，并提供菇蕈的相关知识以及最新产业技术的现况给予消费者，并利用园区现有的环境提供大片的绿地、生态导览以及 DIY 亲子活动，让前来游玩的消费者可以达到寓教于乐的效果，并增进亲子间的情感交流。再来是行销策略价格部分，蘑菇部落以门票100元折抵消费50元的方式，增加消费者的消费意愿。但是根据我们的研究报告显示，行销策略满意度的分数为普通以上而未达满意，因此能有改进的地方，像是在价格策略中，有部分的游客反映价格偏高的问题。因此，我们建议蘑菇部落可以在导览的时候强化消费者对于产品品质的信赖，进而。再来是推广的部分，因为蘑菇部落的地点较为偏僻，所以我们建议蘑菇部落可以结合当地的景点，并规划休闲旅游的路线，而带动消费者到蘑菇部落参访的次数。另外，也有消费者表示不清楚蘑菇部落的促销活动内容，所以我们建议蘑菇部落可以增加促销活动的宣传，来让消费者更加的清楚了解。接着，我们根据服务品质 IPA 分析差异性较大的项目进行修正，像是消费者认为蘑菇部落的员工在面对问题的时候都只是官方性的回应，并没有适时的站在消费者的立场上思考，所
所以我们建议蘑菇部落可以增加员工服务技巧的训练，而达到满意的服务。我们的报告到此结束，谢谢大家。